接着我们就要开始介绍一些盐类，第一个就是那个很常见的盐类，叫做氯化钠，就是我们平常所吃的盐巴。氯化钠白色的，不用背，没背过就是白色的。氯化钠咸的，吃过盐巴就知道它是咸的，就是我们吃的食盐，就是氯化钠。海水中大概有2.8%的氯化钠，我们的吃的盐大部分都是从海水蒸发得来的。你们地理可能有教过什么盐盐，有没有？有。石头的那个比较少，大部分都是海水得来的。但是海水得来的盐叫做粗盐，要精制过才会变成你现在吃的食盐，还是食盐。这个呢，就看一看知道就可以了，看看就知道可以了。然后呢，盐巴很重要，它是我们生物体内一个必需的化合物。它除了调节我们的生理的作用之外，所以你们那个戴隐形眼镜的人都有什么生理食盐水嘛？啊，让它能够把泡在里面，让它保持湿润，然后不会干掉什么之类的。然后呢，要有一定的比例，然后还可以调味，所以炒菜就要放盐巴，然后可以腌制啊，腌制东西，然后可以制造钠、氯、气跟氢。哈，这我前面带过了。这个我前面带过了，三年级可能会再提一下，有电解的时候会稍微再讲一下，就是有关于氯化钠的性质，很简单，看一看就可以了 ，OK 吗 ？OK。下一个盐类叫做硫酸钙，硫酸钙主要你要背一些俗名，硫酸钙白色固体讲过不用背，没背过就是白色，基本上不太溶。基本上不太溶于水，它是石膏的成分。好，它有俗名，请你把它的俗名记一下。我讲过，现在很少人考俗名，只有那个什么石灰、生石灰那边比较会考，但是这边还是请你该记的记一下。这个叫做没有结晶水的，没老婆的，没老公的，没男朋友、没女朋友的，完全这样叫做硬石膏，硬石膏。然后呢，两个老公一个老婆的，两个老婆一个老公的，两个硫酸钙接一个结晶水的，这个叫做烧石膏，白色粉末遇水会膨胀，然后呢就可以拿来变成，都会变成石膏的固定柱，所以呢骨折的外科绷带们都是它来做。再来呢，就是一个老公两个老婆的，一个老婆两个老公的，一个硫酸钙接两个结晶水的，这个叫做石膏。这个烧石膏加水喇喇就会变成石膏，所以石膏变成石膏就是俗名啊。所以这里主要是记得一些俗名：石膏、烧石膏、硬石膏，没有结晶水，两个硫酸钙一个结晶水，一个硫酸钙两个结晶水。重点你要记得，石膏这一系列就是硫酸钙。只要这些硫酸钙，这是有关于硫酸钙的内容，可以吗？可以。下一个盐类是我们前面讲过的，叫做碳酸钙。碳酸钙是白色固体，好，俗称灰石或者石灰石。好，灰石或石灰石，我讲过，这个俗名是会有人会出的，会有人会考的，你要记得，它叫灰石或者石灰石。然后呢，它是大理盐、石灰盐、方解石、贝壳的主要成分。我们国二做实验的时候说可以拿大理石做，也可以拿贝壳做，它都成分都是碳酸钙。大理盐、石灰盐、方解石，我们三年级地科会再教一次，就进入它的成分是碳酸钙，所以它们碰到稀盐酸都会冒泡泡，产生二氧化碳。石灰盐跟大理盐可以做建材，石灰盐可以做水泥，这个未来都会带到，你们看一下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碳酸钙加热会分解，这是我教过的一个重要的化学反应，叫做碳酸钙加热会分解。碳酸钙有两个反应重要，一个叫做加热，一个叫做加酸，待会就会再讲一次，好，然后呢，石灰生石灰就是个氧化钙，加水就会变成石灰水、氢氧化钙。前面讲到是个便宜易得的解。因为你只要拿了大理盐、石灰盐拿来加热，就会产生氧化钙，然后通入水中就得到了你的氢氧化钙，所以我们说它是一个便宜易得的解。OK， 这个是前面讲过的一系列的变化，你要知道有个玩意叫做石灰或者是生石灰，谁啊？氧化钙，它加水就熟了。
加水就变成熟石灰，石灰水什么东西啊？氢氧化钙。石灰水的用途什么用途啊？检验二氧化碳，所以二氧化碳通入澄清石灰水会产生白色混浊、白色沉淀，叫做碳酸钙。碳酸钙的俗称叫做灰石或者是石灰石。碳酸钙有两个反应是重要的，一个叫做加热，加热就会产生氧化钙跟二氧化碳，氧化钙就回来了，对，一系列的变化反应就回来了。一个反应叫做加酸，我们讲的是加稀盐酸，对不对？加酸产生氯化钙水跟二氧化碳，重点产生二氧化碳。这个我们曾经写过你了，叫你要记下来这整个一系列的变化，还有它的俗名，啊，就是你要背的事情，啊，把它该背的都背起来，俗名要知道，整个系列反应过程要知道 ，OK 吗 ？OK。另外还有一个叫做这个石灰岩洞，这是地理教过的，一个叫做石灰岩洞。石灰岩洞是碳酸钙碰到酸，溶解掉，反应掉不见了，叫做石灰岩洞。还有个叫做钟乳石，钟乳石是碳酸钙产生碳酸钙沉淀出来的，所以反应是在这里，这是它的反应式。我们写 H 正是代表它是酸性，所以加酸，双箭头表示可逆反应，这是我们后面就要教到的，表示碳酸钙加酸会变成钙离子、水跟二氧化碳，这就是石灰岩洞溶解掉不见。倒过来，这个钙离子加到二氧化碳产生，倒过来产生碳酸钙层，就是你们学过的钟乳石，什么石笋啊、石柱啊，就那个叫可逆反应。这个我们在后面会再讲一次，看看可逆反应这两个反应，也请你看一下这个反应式，我们后面会再教一遍 ，OK 吗？可以吗？可以，很好。